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这个麦克风糖，汉堡糖，奶酪棒，小蘑菇糖，彩虹棒棒糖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绿色是什么？小乌龟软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奶酪棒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小花朵糖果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漂亮兔口香糖。今天我们来转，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小马桶糖，把它拿下来。把这个糖果放进去。棒棒糖，蘸上这个跳跳糖，我们再转一次。是一个奶酪棒，把它拿下来。我们再转一次。是一个麦克风糖果，把它拿下来。